这里是案发现场，你是不是想擦掉指纹，毁坏证据？男孩开心地在胡同里奔跑，听到一声猫叫后，他停下脚步。男孩循着叫声来到另一个胡同，看到一只黝黑的小猫咪，伴随着猫咪的惨叫声，男孩死后被裹着床单扔在公园里。这已经是第4名失踪的儿童，但尸体只发现了这一具，尸体表面没任何伤痕，裹着的床单也是崭新的。咱们的女主林奇是一名实习编剧，为了采访儿童失踪案的线索来到公园，同时发现不远处有个男人鬼鬼祟祟蹲在地上，像是在擦什么东西。林奇以为他要销毁证据，二话没说就跑过去挡在他面前，他拦住男人不让他离开，撕扯中2个人摔在楼梯上，同时要求宋一朗报警。来到警局后，程飞好言好语来到司徒燕跟前。怎么回事？他在案发现场擦指纹，他有很大的嫌疑。他说司徒燕是公安大学刑侦系的老师，警方已经批准他来调研儿童失踪案。从此以后，林奇就像狗皮膏药一样，为了拿到第一手资料，跟着司徒燕不放手。林奇为了当上司徒燕的助理，答应帮他免费跑腿做任何事，司徒燕这才让他进了门。司徒燕收到程飞信息说有新线索，程飞已经查出来死去的男孩叫郑轩，父母都不在了，只跟爷爷住在这栋拆迁楼里。3人刚走到门口就闻到一股臭味，司徒在地上发现一只玩具娃娃的眼睛，他用卫生纸包着捡起来，往里走正好看到有个洋娃娃，司徒燕把眼睛按到了娃娃眼上。没一会，一位老大爷走了进来，他就是郑轩的爷爷。听到司徒燕说想问一些关于孙子的事，很热情地招呼他们进来。老大爷说这里是拆迁房，只有他们爷俩在这住。林奇刚坐下就感觉浑身热得不行，这么热的天郑大爷怎么不开空调呢？大爷说老物件早就不制冷了。可当司徒燕提出说在查找杀害郑轩的凶手，问他郑轩失踪当天有没有什么异常时，郑大爷说他胡说八道。他说孙子没有失踪，说着站起身来到窗户边上，说郑轩在楼下玩呢。老爷子嫌司徒燕咒自己的孙子，要把他赶出家门。幸亏林奇转变快，让郑大爷带他去看看郑轩，郑大爷这才不赶走他们。他说郑轩很听话，从来不用人陪他玩，这里的人都搬走了，自己上班时只有轩轩一个人在楼下玩，其他3个男孩分别在10号、14号、17号3所幼儿园失踪，郑轩是在19号，他们的共性都是在单独玩耍时失踪的。可奇怪的是，为什么只有郑轩一个人死亡？司徒燕在幼儿园时发现井盖有被挪动的痕迹，井口附近有划痕，说明被人挪动过后又恢复原样了。下水道出口大部分在繁华主干道上，不光行人车辆多，又被监控覆盖，唯一的监控死角只有一个地方。司徒燕分析，如果轩轩的死和绑架案有关，犯人绑架后一定不会立刻逃离，而是找个地方藏起来，等到夜深人静时再运走。司徒燕走到一处觉得人贩子容易藏身的小院门口，衣架上挂着男人的衣服，地上却放着儿童食品包装。林奇喊了几声没人答应，于是决定爬墙进去查看。宋一郎躲在一边替他们把风。林奇刚走进屋里，看到地上好几双儿童鞋子，跟失踪的孩子穿的是一样的。林奇赶紧发信息让宋一郎报警。宋一郎刚给程队打完电话，就发现2个男人进入小院，他又快速给林奇报信。无奈之下，林奇只能藏在床底下。正当他以为躲过一劫的时候，人贩子发现了他。程队带人及时赶到这里，进去后看到的景象却是2个大男人被制服，这确实让人开了眼界。带人贩子后，林奇的手受伤了，司徒燕看到血直接晕了过去。程队带回来后立马审问，据他们交代是下水道施工的临时工，他们一起策划了绑架案。那些被偷卖出去的孩子正在全力追查，猫脸人的传说也是他们散布的谣言，但轩轩的事跟他们没关系。尸检报告没有明显的内伤和外伤，但经过法医鉴定发现轩轩有先天性心脏病，程队分析可能是人贩子诱拐时犯了心脏病导致的死亡。司徒燕想了2秒钟说不对，他拿出所有资料，说轩轩不在这几个幼儿园里。林奇看着在郑大爷家拍摄的视频，司徒燕发现他家里的床单跟裹着轩轩尸体的床单是一样的。我知道了。3人再次来到郑大爷家楼道，走进对门的房间查看，发现郑大爷在屋里剥葡萄，还一边嘟囔着给轩轩吃。林奇喊他也听不见。而这间屋子里暗了空调。司徒燕说从第一次接触这个案子开始，就发现有很多疑点，尸体裹着柔软的新床单，暗示凶手无法面对这个孩子，又提示警方怕孩子受伤害，甚至凶手对孩子抱有很深的感情。只是没想到这个凶手会是郑大爷。第一次见郑大爷时，就发现他的钥匙串上有一把崭新的钥匙，那这把钥匙会开哪个门呢？直到抓获人贩子后，他们不承认抓过轩轩，所以才让他回到原点重新梳理案件。警方说轩轩的死是因为心脏病。郑大爷家的空调坏了，而室外墙上的外挂机连接的是对门的屋子。像这样一位贫穷节俭的老人，怎么会在他家对面开着空调，而且冷气打到最低？对呀，为什么？由此分析，轩轩是中暑死的。郑大爷回来发现轩轩死了，他无法接受现实，陷入了精神混乱状态。在他眼里，宝贝孙子并没有死。为了让轩轩凉快点，他才租下对面带空调的房子。轩轩死后，郑大爷用崭新的床单将他包好，送进街心花园。对于他来说，不是去抛尸，而是带轩轩去玩。相依为命的爷孙俩，最后竟然是这样的结局，实在是让人心痛。我知道这个标志是白纯的标志。你的意思是说白纯是死者？女明星白纯刚下车就被一群粉丝围着拍照，只可惜没有一个人拍到她的头。程队给司徒燕打电话去警局，
环卫工人在打扫时发现一具女尸，只有身体没有头，暂时无法确认死者的身份。林奇看着照片中血肉模糊的样子，直接恶心地跑出去了。宋一郎看了一眼照片，说死者手上的纹身标志是白纯的标志。你的意思是说白纯是死者？宋一郎1小时前还看到白纯发微博自拍，死者很可能是他的粉丝，很多粉丝都纹了同样的纹身。司徒燕3人来到剧组，找到白纯的经纪人谢阳，谢阳把他们带到白纯的化妆间。司徒燕开门见山地说来是为了一桩案子，刚把手插入口袋里，白纯的保镖就迎了上来。司徒燕掏出照片给谢阳，谢阳比了个手势，保镖才退到一边。怎么跟我手上的一模一样？谢阳说有很多粉丝都来模仿这个纹身，不知道具体谁纹过。白纯说这个图案是红角隼的翅膀，之前去旅行时有个巫师曾告诉他，这是他的守护神。自从纹了这个纹身后，白纯发展的就非常顺利。白纯赶着去拍戏，3人只好先离开。有句话叫懒驴上磨屎尿多，林奇着急忙慌的就跑进了厕所里。上完厕所刚出来，他听到有人在吵架，吵架的人是谢阳跟另外一个女孩。林奇走进来跟女孩搭话，他说自己是白纯的光替，不演角色，跟谢阳吵架是想让他帮忙给安排个角色。谢阳却说他是异想天开。林奇把纹身图案给他看，女孩说这是白纯的纹身，他的很多粉丝都在模仿，就连他的代唱都纹。女孩说白纯的嗓子早就不行了，但只要粉丝不知道，他就依然可以炫目。林奇联系了白纯粉丝后援会的会长，对方确定了确实是白纯的粉丝后才让他们进门。司徒燕问他粉丝里有没有人出现过异常情况，马会长说粉丝来来去去的很正常，没人会注意这些细节。司徒燕在乱糟糟的沙发上翻出一张照片，是马会长跟白纯的合影。马会长开心地接过照片，抱着司徒燕好一顿猛亲，说这是去年跟白纯拍的。这一顿操作让有洁癖的司徒燕直接疯掉了。回到车上整整用了10包湿巾擦脸，下一步成队直接来到白纯的化妆间。宋一郎还特意给他送了蛋糕，殊不知所有事情都是有细节的。司徒燕说出了一个大秘密，恐怕你不是白纯吧？白纯一点都不慌张地对付司徒燕，说完把给他化妆的人支走了。司徒燕抓起白纯的胳膊，他说第一次对比白纯纹身和尸体的纹身，尸体纹身在翅膀附近有一颗痣，而他的微博却没有。起初认为无头女士是他的粉丝，可就在刚刚，在粉丝后援会的会长家里看到了去年他跟白纯的合影，照片上那颗痣的位置跟尸体上的位置吻合，这时他才明白微博上的照片是假白纯放上去的。还有一点就是他可以吃贝壳蛋糕，贝壳蛋糕的主要成分是小麦。真正的白纯对麦麸过敏，之前粉丝送来的零食，他们会确保所有零食都不含麦麸。很显然你不是白纯，死者才是真正的白纯。一切都被看穿了，他也不再隐瞒，说自己叫白洁，是白纯的孪生妹妹，父亲跟母亲不和，小时候带姐姐回了国，除了谢阳，没人知道白洁的存在。白洁接到谢阳的电话，说姐姐整形出了点问题，让他回国顶替姐姐去发布会。他说第一次看到尸体照片时就怀疑过是姐姐，但问谢阳时，他矢口否认。白纯跟谢阳一直不和，想跟他解约，谢阳不同意，成队询问谢阳在哪。这时剧组发现吊绳上挂着一个人，这个人正是谢阳，很不幸他被人谋杀了，现场一片混乱。成队让所有人不许动，一个穿白衣戴面具的人却快速逃离，而且身手是相当不错。林奇抱着箱子冲向嫌疑人，却把箱子扣到司徒燕的头上。司徒燕又犯了洁癖，拼命想摘下箱子，却不小心脱下了宋一郎的裤子。这悬疑加搞笑的剧情也是没谁了，既有看点又有笑点。嫌疑人跑上楼被林奇一棍子绊倒，他不死心的继续往上爬，被早就等在上面的成队一记无影脚踹的滚下楼梯，警员立马上前制服他。司徒燕摘下面具才看清此人正是白纯的保镖。据阿飞说，第一次见过白洁就认出她是白纯的妹妹，他怀疑白纯并不是像谢阳说的那样去韩国整容，因为白纯到哪都不会离开自己的保镖，这次去韩国后就再也联系不上了。白纯曾说过这个世界上除了妹妹，最信任的人就是阿飞了。阿飞调查过白纯从未抵达过韩国，知道白纯遇害后就找到谢阳替白纯报仇。警方调查谢阳家，发现了杀害白纯的凶器和沾有 DNA 的衣服。白洁听到这些哭得特别伤心。林奇放照片时不小心碰洒了果汁，洒到了司徒燕的身上。宋一郎给他拿纸巾，结果又把相机碰倒了。司徒燕立马跑到洗手间清理，就因为来了洗手间，他发现了一个秘密，咱们后续再讲。案件到这终于告一段落，领导对于林奇写的报道很满意。正当他准备下一期素材时，素材卡却莫名的不见了，没想到居然是司徒燕当作没有的东西丢掉了。林奇气愤地冲他嚷嚷，说他说话的态度跟谢阳对莫小静说话的态度一模一样。莫小静就是白纯的光替。3人来到莫小静家询问情况，莫小静说谢阳答应他只要跟他上床就给他出镜的机会，没想到他提上裤子就不认人，本来想给他点颜色看看，还没出手他已经死了。临走时莫小静交给了他们偷来的谢阳的手机。白洁开心地跟媒体介绍着下部剧的拍摄。关键时刻司徒燕来到了现场，请问你作为白纯这些年来专辑的替唱歌手，如今真的坐上白纯的位置，有什么感受？白洁根本不承认替白纯唱过歌，每个人的声音都有独一无二的频率。司徒燕请专业的声音实验室进行了对比，证明白纯生前的歌都是他唱的，就算被拆穿，白洁依然化解了危机，迎来一片掌声。
请问白洁小姐，你真的是白纯的妹妹吗？司徒燕这句话一出口，白洁有些慌，还是故意假装淡定。司徒燕让大家看身后大屏幕上的2张照片，两个人看起来很像孪生姐妹，面部轮廓基本一样。可问题就出现在耳朵，白纯的耳垂很圆满，白洁几乎没有耳垂。白洁下颚骨过于明显，显然有消磨。额头和鼻梁反常的透光，这大概是填充物的作用。内外眼角虽然化了妆，但还是能看出开过眼角的痕迹。请问白洁小姐，你到底经过多少次整容手术，才把自己伪装成白纯的妹妹？这一次白洁彻底的愤怒了，她大声喊保安，程队却及时赶来现场。保镖阿飞之所以袒护她，因为阿飞是他的亲哥哥，他们俩人都有罕见的遗传疾病，角膜内皮营养不良，瞳孔内有灰色雾状物体。司徒燕曾在他家卫生间里发现过治疗这种病的药。台下的记者们不停地追问他到底是谁，白纯是不是他杀的？所有的真相都在莫小静偷走的谢阳手机里。司徒燕查看谢阳通话记录时，发现他每天都在跟白纯通话。一个凶手为什么要给自己杀掉的人打电话呢？原因就是他认为白纯没有死。司徒燕拨通了白纯的手机号，白洁的手机铃声却响了。他把白纯的来电呼叫转移到了自己手机上。他犯的唯一错误就是事后忘记取消了这项业务。警方当众把这个做白日梦的骗子带走。为了当上明星，他不惜多次整容后再杀人，只是没想到到头来还是竹篮打水一场空。这就是自作孽的下场。大叔，你是说雾小女鬼吗？你在这儿见过她？如果你半夜走在路上碰到个白衣女鬼，会不会吓得丢了魂？4个年轻男女走在雾桥上开直播，说是要来这里抓鬼。2个大男人已经喝得醉醺醺，女孩问他这边有几个人，男人为了证明自己没喝多，掰着手指头数了一遍，说有5个人。其他人顿时哄堂大笑，说明明有4个人。男人又数了一遍，女孩看向他最后数数的地方，果然看到有个身穿白衣长发飘飘挺着大肚子的女人站在桥上，吓得他们拼命的逃跑。凑巧的是司徒燕住院了，林奇只好把雾桥上遇到女鬼的视频拿来给他看。刚看了一眼，听到外面有吵架的声音，一个坐在轮椅上的男人正在熊他的妻子。你还能干点什么？看我干什么？你再看。男人想动手时被宋一郎阻止，他一看外人都看不惯，态度立马缓和了不少。他的妻子不光脸上有伤，就连手腕上也有伤痕。司徒燕说他妻子身上的伤都是不同时间段造成的，分析他经常遭受家暴。夜里司徒燕听到楼道有声音，他起来查看，发现白天的男人踩着满脚的泥土回来。司徒燕吩咐林奇来到西大学校，因为他在雾桥的视频中看到他们书包里露出来一本教材，那是教育部最新试点教材，只有西大在用。林奇很快找到了当晚的短发女孩，女孩显然被吓得不轻，说话间神情都不正常了。林奇又来到雾桥上，他走到视频里女鬼出现的地方，发现桥底下有一处破旧小屋。2人走下来，门口有很多酒瓶子，走进屋里，一股怪味差点让他们吐出来。屋里凌乱不堪，林奇把画面旋转着给司徒燕看。就在这时，一个胡子男人给他们拍照，说他们偷自己的宝贝。看来这个小屋是他的住处。男人一眼瞥见了宋一郎的相机，瞬间感觉跟自己是一路人，说要一起挖宝贝。男人说有个女人来抢他的宝贝，头发长长的，肚子大大的。大叔，你是说雾小女鬼吗？你在这儿见过她？司徒燕让林奇问他宝藏在哪里，没想到他整个人神志不清，说完上句接不上下句。司徒燕出院说要捎着王志远一起走。他看到方丽腿上又多了一处新伤，他决心要把这个家暴狂揪出来。王志远一看推脱不掉，只好跟他们的车一起走。司徒燕问他的肋骨是怎么断的，王志远说打篮球不小心跟别人撞到一起了，只可惜他连前锋跟后卫都分不清楚。下一秒出来一个男人拦车，拦车的人正是小屋里的男人。他走到王志远跟前，却莫名的惊慌起来。是你碰了我的宝藏！说完拿起相机对着他卡一顿乱拍。王志远有些心虚的叫宋一郎赶紧开车，车启动起来，男人还在追。司徒燕把王志远送到小区，但他并不打算直接离开。方丽开口说请他们上去喝杯茶，这个结果正是司徒燕想要的。王志远也不好拒绝，就把他们带进了家里。司徒燕竖起歪倒的花瓶，一转头看到他家门上有一排密码锁，这警惕性也太高了吧。王志远说这个地方有点偏，治安不是很好，所以才多按了锁。林奇觉得司徒燕太敏感了，并不是每个人都可以的。司徒燕说王志远在医院基本每晚都外出，第二天方丽身上总会出现新伤。王志远说他会打篮球，可他连前锋后卫都分不清，这夫妻俩非常的可疑。第二天雾桥底下发现了一具男尸，经法医鉴定死亡时间是昨天晚上，死者不是别人，正是拦下宋一郎车的胡子大叔，初步判断是溺水死亡。既然家在附近，对这一带案说很熟悉，程队分析他不是意外死亡。司徒燕想起昨天他拦下车后给王志远拍过照，他给程队打去电话，问有没有找到胡子大叔的相机，相机不见了，只找到一本泡过的小说。林奇3人来到胡子大叔的小屋寻找线索。宋一郎发现一幅牛的画很特别，根据眼睛看向的位置像是在看另一幅画上的树。司徒燕3人在树林里找到那棵树的位置，在地下挖出一个平安结，上面绣着韩雪。难道雾桥上怀孕的女鬼就是她？警员在附近继续搜索，找来韩雪丈夫后，他证明这个平安扣就是妻子，说韩雪已经怀孕7个多月了。男人好赌成性，1周前被韩雪从牌桌上叫走，俩人一上车就开始吵架。
丈夫把车开到雾桥上让韩雪下车，没想到这会是他们的最后一面。警员在草丛中发现一只人手，挖出来后确定死者就是1周前失踪的韩雪，尸体身上有多处擦伤和挫伤，大腿部分有闭合性骨折，内脏破裂导致严重的出血和流产。警方判定这是一起交通事故逃逸案。司徒燕想起王志远断裂的肋骨，把他列为嫌疑人。监控拍到一辆汽车因为信号灯失灵把孕妇撞倒，司机发现一尸两命，害怕遭到重责，所以将尸体埋到桥下，逃之夭夭。王志远根本不承认，说自己的伤是打篮球撞的。鉴定科也没发现王志远的车有撞人和撞物的痕迹，更没找到报修记录。因为没有证据，只能把王志远释放。可他临走时露出挑衅的眼神，好像在说你能拿我怎么样。女人每晚把玩具放在肚子上当孕妇，穿上白裙子，化好妆来到雾桥上，就像一个女鬼一样。她之所以这么做，是因为亲眼看到丈夫撞死了一个孕妇，并把她埋了。她害怕孕妇向她索命，所以才把自己变成孕妇，每晚站到撞死孕妇的雾桥上。司徒燕从知道王志远的肋骨断裂，就开始怀疑他，但警方并没有查出他汽车的报修记录，只能将他无罪释放。司徒燕在停车场拦下王志远，说他的车最近重新涂过漆，从车缝盖的毛槽边缘就可以摸出来。他去的是地下修理厂，这样不走保险就不会有报修记录。司徒燕说，他那晚事故发生以后，他将孕妇的尸体拖到桥下，正挖着坑，眼前忽然一亮，一个男人正拿着相机冲他拍照。他为了先埋好尸体，只能先放过拍照的男人。他担心对方有他杀人埋尸的照片，所以每天夜里从医院溜出去，就想找到拍照的疯男人。可惜一直没发现他，直到那天疯男人拦车并认出了王志远，所以他才将疯男人推入河里淹死。他千算万算，怎么都没想到疯子提前把胶卷取出来，藏到了桥下的宝库里。他还是没能销毁关键的证据。你想要证据对吧？来，我的车，我的家，你们随便搜随便查，你看看到底能不能找到所谓的证据。司徒燕反复提起胶卷，说一定会把他送进监狱。王志远赌气开车离开，转身他就来到桥下寻找胶卷的下落，殊不知这是司徒燕提前给他挖好的坑。他想离开时，警员把他围住。王志远想毁掉胶卷时被警员及时阻止。你是怎么知道这个胶卷的？其实疯子的相机里根本没有胶卷，这种相机不管有没有胶卷，只要按下快门键都会有闪光灯，所以也没有留下他埋尸的证据。王志远纯粹是自己乱了阵脚，才给了司徒燕抓住他的机会。方丽因为亲眼看到王志远撞死人，让他去自首又不听，恐惧感让他变成了梦游症。他每晚都会扮成孕妇去雾桥上，为了防止他外出，王志远才会在家里安装了很多锁。即使这样，他还会每天去雾桥。王志远把他拉回来过程中就会发生争执，因此方丽身上总会出现新的伤痕。我想此刻方丽心里的负罪感应该减轻了许多。我要是这静仙儿，就这么3天2头的折腾我也得从镜子里出来掐死他。女孩在家开直播请静仙，说自己就是通灵的人。只见她一边削着苹果，一边对着镜子默念：静仙静仙快出来。司徒燕犯了强迫症，让灵气发一条弹幕，说主播身后的柜子开了一条缝。下一秒主播屋里的蜡烛灭了，紧接着脖子不听使唤的转动2下。很不幸的是，女主播张大黎真的被杀了。张大黎头部遭到重击，颅骨断裂，在送医院途中不治身亡。程队说在房间里没找到凶器，报案人是公寓楼下小超市的老板。男人顺他也是张大黎的粉丝，经常帮他跑腿送个水。今晚直播时他也在看，发现异常后就赶紧跑到他家，结果发现他已经倒在地上了。司徒燕不小心碰倒地上的花瓶，他让灵气捡起来，好几种花加在一起的花语叫我永远爱你。那么这盆花到底是谁送的？3人来到楼下垃圾桶，花瓶里的花非常新鲜，垃圾桶里的垃圾也是新到的。他分析包花的包装纸就在垃圾桶里，宋一郎果然在垃圾桶里翻出了包装纸，上边写着1929年的米老鼠。就在这时，一个女孩走了过来。楼上是不是出事了？她是张大黎的室友钱山，因为跟张大黎不合，正准备搬走。司徒燕问他知不知道米老鼠是谁，钱山说那就是个脑残粉，天天给他送花。司徒燕在张大黎的视频中发现了1929年的米老鼠这个人，他在短短几个月内给张大黎直播间送了上百辆兰博基尼。可就在几天前，他的口风突然变了，因为张大黎直播中说出正在和真爱约会。米老鼠愤怒后在直播间对张大黎破口大骂，警方把这位米老鼠带到审讯室，他承认骂过张大黎，但绝对没杀人。经过技术处理后，发现有个黑影躲在张大黎的背后。司徒燕从微表情看出米老鼠没有说谎，他让程队放人，黑影藏在柜子里。司徒燕勘察现场时，在柜子的衣服上发现有个唇印，现在想来，那么唇印的高度正好是有个人蹲在里边的高度。司徒燕觉得钱山有问题，跟踪钱山后发现他跟另一个女人见面，他们讨论的就是关于张大黎的事。司徒燕发现戴墨镜的女人口红颜色跟柜子里的是一样的，正想去追时，宋一郎却说知道她是谁。这个女孩是张大黎最大的直播竞争对手小美，她承认视频里的影子是她，但没有杀人。说完，她拿出拍摄进入张大黎家的视频。小美买通钱山让她帮忙开门，只是为了爆料一下张大黎。她正录着视频时，听到有人开门，慌乱中就躲到了柜子里，在柜子里打开一条缝继续拍她直播。张大黎突然摔到地上，蜡烛灭了以后，他就赶紧跑了出去。他的视频也没拍到凶手，难道真的是静仙杀人吗？为了找出破绽，司徒燕决定还原现场，
林奇则开启了直播，说这样演绎更到位。司徒燕对他的做法却不屑一顾，两个人争吵一番。直播间里的人以为他们在做戏，但就是做戏这2个字提醒了司徒燕。程队再次把小卖部老板带到审讯室。张大黎直播中说的那个男朋友就是你吧？怎么可能？我就一开小卖店的，他怎么能看得上我？司徒燕把捣碎的粉末喷到小老板脸上，他立马就不停地打起了喷嚏，赶紧掏出一瓶药滴进鼻子里。司徒燕抢过他手里的药放在桌子上，小美拍的视频里看到他的鼻炎喷雾放在张大黎的桌子上，说明这场直播有他参与，并不像他以前说的不太熟。他之所以出现在那里，因为张大黎需要他配合上演一场惊仙杀人的好戏，继续获得红人榜第1名。为了更加真实，张大黎遥控电风扇制造烛火熄灭的效果，颤抖和尖叫全是他的演技儿。等他演到被惊仙杀死，小老板就上场了，装作发现尸体的样子跑进来。如果按你说的这样，那张大黎现在应该活蹦乱跳的呀，继续做他的红人榜第1，对吗？是啊，他预想是这样，不过他没想到你真的把他杀了。最关键的是他手里拿的手电筒不见了。小老板不再掩饰，承认跟张大黎是男女朋友关系，他不想让张大黎装神弄鬼做这些。张大黎跟他吵了起来，还说不想跟他妈一样在农村风吹日晒的。一提起妈，小老板不愿意，毕竟是自己的妈妈，怎么能让他乱说呢？张大黎继续用难听的话语刺激他，被逼疯的小老板忍受不了，他拿起手电筒就砸向张大黎的头，间接导致了悲剧的发生。只能说他们2个根本就不是一个世界的人。小老板因为冲动，结果搭上了一生。这个盛气凌人的女人未经同意就闯进司徒燕的家里，让他帮忙给最好的朋友解决问题。他拿出一段视频，视频里发疯的女人叫沈南珠，是他的大学同学。沈南珠是个盲人，视频里说着不肯放过他的人叫李建新，也是大学同学，不过去世好几年了。沈南珠的丈夫王成基曾是李建新的男朋友，后来王成基移情别恋跟沈南珠在一起。就在王成基跟沈南珠求婚当晚，李建新自杀了。柳曼带他们来到沈南珠家，她说3年前得了很严重的偏头痛，后来眼睛就看不清楚了。丈夫王成基做她的主治医生，刚开始有好转，可后来还是看不见了。您是什么时候开始听见李建新跟您说话的？最近几个月，每天晚上醒过来，李建新就会在他耳边低语，说李建新常常坐在他的床边让他抬头看。沈南珠抬头看的时候，看到屋顶有一双眼睛在盯着他。司徒燕倒在床上什么也没看见。为了方便查案，沈南珠让他们留下来，放一端汤时不小心洒在地上，还割伤了手。柳曼直接摆出一副女主人的架势教训他。饭后他们看着相框上的照片，司徒燕还特意拍下一张。听到楼下有人吵架，原来是出差的王成基回来了。他嫌弃柳曼把陌生人带到他家里，两人不欢而散。司徒燕一看不受欢迎，索性去叫宋一郎赶紧离开。3人坐在车上，司徒燕把拍到手机上相片的卧室跟录下的视频里的卧室做对比。视频里中间那幅画低了一点，说明被人动过手脚，应该是藏了什么东西，可以长时间影响沈南珠的睡眠。而且司徒燕怀疑柳曼和王成基是情人关系，所以才摆出一副女主人的姿态。第2天，宋一郎找来冉姐帮忙，林奇扮成送花的，以送花的名义进入到王成基家里。司徒燕在车上看着监控画面，林奇来到沈南珠的卧室，拿下了中间那幅画，果然在画后边藏着一个高频发射器。司徒燕决定去找柳曼聊聊，刚走进楼道，就发现警员抬着一具尸体出来。李建新，你当年一定很痛苦吧？你敢相信眼前这位看起来慈祥的佣人阿姨是杀人凶手吗？她正是10几年前已经死去的李建新。柳曼的死也是拜他所赐。柳曼身中3刀，肝脏破裂而死，凶器是一把手术刀，死亡时间是昨晚10点左右。通过桌上的饭菜和红酒分析，昨晚柳曼在家里跟别人约会，2人发生争执后对方离开。没过一会门铃响了，柳曼开门后被人从正面连捅3刀。警方把王成基带到审讯室，刚开始他不承认跟柳曼的关系，直到程队说出他每次跟柳曼的开房记录，他这才说出成年人各取所需。柳曼威胁他离婚，要不然就把他们的事告诉沈南珠。王成基只好给他打了一笔钱破财免灾，给他钱后就走了。司徒燕看了一眼材料，说凶手不是他。司徒燕拿起一瓶水走进审讯室，扔给王成基，他是用右手接住的。柳曼的刀口鉴定凶手是左撇子，因此判断凶手另有其人。宋一郎搜出了李建新自杀时的帖子，很多人道出李建新被混混强暴后选择自杀，只有一个人特别维护李建新，只要有诋毁李建新的他冲上去就骂。司徒燕想起沈南珠家有本蓝眼之魂的书，他们找到了写那本书的作者赵纯，他承认那本书是为了李建新写的，但帖子是他朋友发的，发帖子的人正是柳曼。司徒燕分析赵纯也不是凶手。晚上林奇喝得酩酊大醉回家，清早司徒燕给他做好了爱心早餐，可对于不喜欢吃菠菜的林奇来说，感觉吃下去就是折磨。折磨这2个字让司徒燕联想到案子上。此时方毅正在给沈南珠读着书，沈南珠很惊慌，警方人员走了进来。太太，有人来找你了。我们找的是你。太太已经说不要再念了，您没听到吗？他读的这本蓝眼睛女孩正是写的当年李建新被混混强暴的遭遇。沈南珠看到的蓝眼睛正是李建新的蓝眼睛。3年前方毅来当佣人，
他利用高频发射器让沈南珠长期失眠，3年里反复给他读这本描写当年惨案的小说，一遍又一遍增加他的罪恶感，让他生不如死。杀害柳曼的是左撇子，他上餐时故意用右手端盘，可是手受伤后，左手包扎的熟练度出卖了他。你跟李建新到底是什么关系？刚开始司徒燕以为她是李建新的母亲，但她的手和脖子非常年轻，一头白发又不像是染了。后来查了资料才了解到，人的心情极度悲伤时，体内的酪氨酸酶会失去活性，人自然会白头，所以她就是李建新本人。李建新摘下美瞳，露出了那双蓝眼睛。他曾经把沈南珠和柳曼当成最好的朋友，没想到为了一个男人，他们联起手来把他送进地狱，所以他才选择报复，要亲眼看到他们受苦才甘心。就连沈南珠的失明也是他造成的，真是冤冤相报何时了。男人刚刑满释放，就被人用一根红绳勒死在家里。死者叫赵翔，是13年前的绑匪。他的死法跟13年前杀死小辉的作案手法一模一样。虽然凶手把现场伪装成入室抢劫的样子，还是没能瞒过司徒燕的火眼金睛。他说是死者给凶手开的门进来的。从地上碎片来看是2个杯子，死者给凶手倒酒时突然遭到袭击，来到赵翔卧室，可以看出非常整洁，从没被翻动过。警员从抽屉里翻出来2沓现金，试问一个刚出狱的人怎么会有这么多现金呢？程队把13年前的卷宗拿给司徒看，他怀疑赵翔的死跟当年的案件有关。这种案子一般都是亲人寻仇，但男孩的父母早就出国了，最近也没有回国记录。程队分析出狱的另一名绑匪李子明跟10几年前在逃的绑匪才是关键。就在这时，程队接到电话说找到李子明了。等警方赶到李子明家，他已经被杀了。他跟赵翔的死法一样，也是头部遭到重击后被同样的红绳勒死。从表摔碎停止的时间来看，他的死亡时间比赵翔还要早。司徒燕来到一家店里看监控，但监控对应的位置却是咖啡厅，拍不到巷子口。视频里的男人坐的位置正对着李子明家的巷子口。程队找到视频里的男人，他说看到一个身穿黑衣服、身材特别好的女孩从巷子里慌慌张张的出来，好像有什么要紧的事情。女孩低着头看不见脸。司徒燕和程队再次来到魏勇的混沌铺，说他包的混沌放了罗勒叶，有别人做不出来的味道。李子明死的时候面部朝上死在门口，很明显是开门时受袭的，周围没有挣扎痕迹，说明他们认识。当年涉案的赵翔和李子明都死了，说明13年前的漏网之鱼回来了。李子明手机没找到，现场只有他的指纹。很快红绳索命的报道就上了新闻。司徒燕分析凶手肯定是了解当年案情的人。当年男孩被勒死的红绳打的是金刚结，是一种护身符，这与赵翔脖子上的红绳如出一辙。这个细节从未曝光过，除了绑匪，还有男孩的钢琴老师王小曼知道案子的全过程。当年他为了救男孩折断了手指。司徒燕分析他也有杀人动机。赵翔和李子明死了，不管谁做的，我都相信是罪有应得。欠了债，总是要还的。13年前的2名绑匪出狱后被杀，男孩的钢琴老师王小曼落入警方的视线。他说不管是谁杀的人，都是他们罪有应得，欠了债总是要还的。司徒燕问了句他抽不抽烟？我不抽烟。顺便让王小曼把窗户打开，说是要呼吸新鲜空气。司徒燕说张涛在李子明家楼下看到的黑衣女人的身材跟王小曼很像。司徒还猜出有个男人跟王小曼同住。首先他对家里的摆设不了解，茶叶放哪都不知道。靠近窗户的房顶上有黄色痕迹，是长时间站在那里抽烟留下来的。但是他并不抽烟。还有房间里的钢琴，虽然琴照被掀起，但通过琴键上的浮土说明他很久没有弹过了，而琴谱上面的小字应该是男孩最后一堂课留下来的。他用这种方式来纪念男孩。司徒燕分析王小曼身边的男人在帮他杀人报仇。王小曼如果刻意的把他藏起来，咱们上哪儿找去？他从王小曼家拿出来一幅孩子画的画，于是来到福利园打听。园长说孩子们都很喜欢他，每次王小曼都是自己来。但有一次上混沌课的时候，王小曼请过一位混沌师傅教小朋友包混沌，模样没记住，但他包的混沌很特别，只需要加一点罗勒叶就行。司徒燕立马想起了魏勇，所有警员出动抓捕王小曼和魏勇。等程队带人来到混沌铺，发现魏勇已经被杀了。在混沌铺发现了赵翔和李子明的手机，2人的最后一通电话都是打给魏勇的，而且他们出狱后魏勇有大量的取现记录。司徒燕怀疑魏勇是当年的最后一个绑匪，那1500万的赎金都在魏勇手里。警员报告在现场发现一组女性脚印，从脚印的尺寸和深浅判断，这名女性身高1.7米左右，体重100斤上下，身形跟王小曼很像。如果魏勇真的是当年的第3个绑匪的话，那么王小曼就不是受害者，而是帮凶。现在只剩下王小曼还活着。司徒燕则分析杀死魏勇的不是王小曼，现在王小曼失踪了，一切都成了未知数。都说结局烂尾了，的确是烂尾了，让人看得不明不白，稀里糊涂，真不知道编剧是咋写的。我能坚持到最后也是很郁闷的。期待我更新的下一部电视剧更精彩吧。